你敢相信吗？一位71岁的老人，23年一直隐居在四川绵阳的深山老林里，这里不通公路，没有手机信号。23年前，一个非常寒冷的大年30的晚上，身无分文、饥寒交迫的他遇到了他的救命恩人。从此，张大爷归隐山林养蜂，所有的牲口物资全靠恩人背送。上山行程需要5个小时，也许是天意。这次我上山，由于下大雨，我和张大爷居住了3天2夜，6集视频记录了他的原始生活，听他讲述他的一生。讨厌，你买这么多东西，我都不好意思得兄弟的。哎呀，你买这么多东西做啥子嘛？两壶酒，2袋米，还有2桶油，给就是你们两家嘛。你们两家。老三还对不对？请个人，我都昨天都弄好了，昨天都准备好了，你昨天下午又回来了。第二天我回来有点事，我有点菜，年夜的菜做好。今天因为这个黑熊太凶了，我手到都吃了。哦，你吃了饭吧，我说。吃了的啊，我吃了才上来的。我来头那么近，我一杯啤酒。那我们都慢慢走，我一个，我们兄弟媳妇一个。啊。他酒啊，这样嘛，我背点带米嘛，他背点酒嘛。背2桶酒，2桶油嘛。2桶油，他给我整不住嘛，我再整点嘛。我整点无所谓，你娃娃家嘎。哦，我爸爸还有点呢，爸爸还有点呢，还有30个到手。到时候我去看嘛。到时候我不得。你亲爸爸吗？我亲爸爸，我不得出来，我兄弟媳妇把你带上看。哎，这个车扒不上山，到时候给我娃娃打电话或者给我哥打电话，送你上山。看这边这个矮沙啊，有好多风筒。然后到这儿的话，我们就正式进入保护区了。这个门锁了的啊，我们现在找钥匙。你们两家嘛，告诉2家嘛。哎，就是背上去分嘛，是吧？背上去分哦，一样的，反正都是一样的。要把那个布袜子穿起，就是马上脚要串，脚要串，要灌啥？要串，我就串了。串啥意思啊？就是发痒，它有下路起水。发痒，冒个清水出来。哦，冒个黄水。冒黄水是吧？紧头就不好。紧得不好是吧？这个布袜子设计的主要是就是为了防蚂蟥的。对，就是。它这咬不到肉吧，踩石头的吧，烧石头都得行。是吧？咬不到肉。咬不到肉。走了。走了。走，掉地板。走。但是我现在要命的是，这个稳定器坏了，这对我来说是一个巨大的打击。稳定器坏了就没法拍视频，只有手持。哎，平路还好点，爬坡上坎的就不大行。看来我还是要买一个运动相机才行。我们现在就开始顺着这条河一直往上走啊，差不多4个小时的路程。今天但愿我们能成功嘛。现在虽说没有下雨啊，天气预报报的是有雨，有可能我们在路上还要冒雨前行啊。今天还是任务还是比较艰巨的。这样子。这上面好大。这个地方也有个蜂场。这2份做老熊把那个嘛。都是把糖吃了。老熊都吃完了。啊，吃了一盒啊。哎呦，你们走的半个小时都没有泄气啊！你们走了半个小时都没有泄气啊！我看到下雨了，是吧？哦。下雨了，要高到河边上去啊！哎，我无所谓。河边上去。我看下雨了，河边上去。哦。我背它背笼子要背很远就行。我晓得，走几个小时。哎。要得。好的。这上面还有个溜索。涨红色了就过溜索。最好那年前年啊。都做花绳，花就到那趟就是你只要停车刚刚说到那儿啊，花子演完了，前头老车什么花子磨过去的，哦，和磨过去的，就这么艰苦这边的，我们这儿天然路程。哎呀，是有艰苦。太远了，行。要得。行啊，好。这不是普通的啊。
这儿是那个六所，看到没有？六所，而且这儿还加个保险。哦，雨下大了哎！那天我看直播，我进了直播间，我还给人家送粉丝。送粉丝灯牌是吧？哦。哦。看蚂蟥啊，蚂蟥啊，这儿还有个，多得很，多得很。嘿，还有一条。咦。你往哪里跑？你往哪里跑？你往哪里跑？哦，这个桥修了3层，加多少？写啥子嘛？对。滑得很了。哦，这儿有点滑。这儿有个房子，应该是搬不到老熊。哪里有蛇？好大个蛇？好大点，踩脚底了，多细了。踩脚底了？踩脚底了。嘿，好吓人！多细了那个。东边那沟里也多2个。他那天晴也多是吧？你们去的时间去对的。哦，回来这么大。全是野猪回来的啊！哎呦！哎，朋友们，从这儿开始我们就开始爬坡了啊！这个坡上蚂蟥最大是吧？这个坡可以说是蚂蟥最密集的地方，也是最大的地方，所以我们要格外小心。爬坡了，爬坡。哦，这蚂蟥多得很。哦，好吓人。哦，拔到手上了。哇！这下我胀死！我这下没得。有，你没看？只是没看，我弄了看，反正我有布袜子。不过你看这个汗水啊，不得了，天呐！幸好今天是阴天，可以出太阳。要出太阳还不得了。那当然，我5点钟喊你走，5点钟就要走。5点钟就要走是吧？这个时候都弄了，那我就只弄了。哎， 5点钟我往年4点过就走了，黑夜就走了。我看我们是走了3个多小时了，现在已经还要1个多小时。还有1个多小时才走了。 1个多小时。你头一来我那个接触，我看你这个人都是个踏实好人，做事能够做成功的。那我必须吃苦这一块没得问题。我是把50几岁，我啥子都接到，有个栏杆子，往年啥子这个上栏杆都接到过。好多人说来，到时候你喊他说哎远了都不来了，没法他说。你这个门是拿牛的嘎？拿牛的，我不准让牛过来照我风远的就照我风远。这儿离的风远还有这么远，你都拦起了？我给他拦起了，这个就是国有的，又不是哪个私人的。哦。我们在往前一站，哪个站到都是啥的。站了啥的啊？养蜂也是有利于生态环境，因为好多植物都要靠那个蜜蜂去授粉的嘛。关键是这个森林大蜜源好。啥？关键森林大蜜源好。哦，森林里面这个蜜源好，全是药花蜜。全是药花蜜。你不要没得森林，没得药花蜜，没得蜜源不得行啊。没得药花蜜吃不出那个香味。它吃不出来香味，二个它都不够吃，还说还要去趟卖哦，卖啥子？就是坡总算是爬上来了，但是还有一节横路，还有一节环路，要快弄了啊，朋友们！哎呀，走了4个多小时。看到房子没有？要弄了。哎，种的菜。这是我第2次到这个地方来，这儿还有豇豆。看一下周围的环境啊，
哎呀，全部是大山里面。哎呀，看这儿是大了点，哎呀，手肥熊，手到都吃了点，现在。你手到都吃了。啊，那晚手到，哎呀，11点给我去看的，3点钟去看的，我现在朝狂地山18响，哦我讲特别在享受。啊，今儿早上6点过8响，我睡个懒觉，吃了几盒啊？吃了8盒了，还吃了1盒。吃了8盒。他能吃了8盒。我说睡个懒觉，哎呀，啊，睡个懒觉起来噻，老兄把分把老兄把分子。哦，哎呀，那可惜了，那一共吃了9盒。一共吃了9盒，你们吃了20多盒，他吃25盒。 25盒。你们吃25盒。哎，哦，这个黑熊太可恶了，哎呀，我我们自己亲自我们是来进来的。之不易，真来之不易啊！来之不易，说老实话。哎呀，这个是太来之不易了，全是在深山老林里面。兄弟，我不这么大哈子，不这么懒哈，我根本不敢走，不敢走动，不敢走动哈。一点都不敢走动。哦，我一时准备就请2个人背。啊，我说我不要钱，我跟他说了的吧。我说那多了，我肯定一个人背不起嘛，这么多我咋背得起啊？哎呀，终于弄了！我也拿了。哇，你看这个地方好舒服，朋友们。就昨晚一晚没在这些。哦，这个是你饮的饮水是吧？啊，饮的饮水，哎。哦。这下你要去巡视一下你的峰子看。我看我不能看这边没东西，看那边。嗯。就看那边了。终于弄了，朋友们。哎，终于弄了。啊！我看我有蚂蟥没得？哎呦，好多！我看。这儿一个。我来炸炸掉，喊我二哥给你做。撂火龙去吗？火都没得。你架火嘛？喂，这还有我的妈耶！架火撂火龙去。这太多了。首先检查你的风场看有没得事，这走了2天。昨晚一晚没得问题的。没得问题吧？哎。哦，没得问题就好。昨晚没得问题，你看我的分场。哦。这个没得问题就好。这个给他看朋友看看，随身朋友感谢朋友看，真的吗假的嘛，看到看。嗯。我之前这我的脚都吃完了，都吃完了。哎，把火架起。这土豆是你自己种的？哎，自己种的地儿。哦。土豆自己种的地儿。挖完挖点吃。哦。来这坐哈。嗯，好好好。这儿一条我给你打到你自己带，我不敢带这儿，好大哦。哦。我看了有点怕。嘿，这条。还有没得？都桌上都带，都把。哎呀，你看它。从赵哥的蜂场到张大爷家的蜂场，还需要步行1个小时。我们在这里稍作休息，马上前行。由于视频素材时长的原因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持续关注我，下期视频更加精彩。